我操！我在这儿晒太阳啊！我突然听到狗叫啊！大家看我看到了啥？我站在这儿，吓死我了！我操！那个猫跳下去了。看到它了，看到它了！你再跳起来了，你着火！小花回去。我嘚儿香啊！你再回。我的天，这个猫怎么跳下来了？我这要怎么捉它呀？我操！哎呦，咪咪咪咪，哎呦，跑这里面了，没事吧？我操！咪咪咪咪，咦，咪咪咪咪，没事啊，没事，过来。哎呀，嘚儿呀，你别吓我了，咪咪咪咪，咪咪咪咪咪咪。哎呀，你腿都这样，咪咪咪咪。好，没事啊，啊，咪咪咪咪，好，没事啊，哎呦，没事，哎呦，我天，哎呦，我天，你吓死我！我操，去，回去，回去，咋狗了？我操！我操，咋狗了？然后这个猫看样子是受到了一点惊吓呀！切，你还别把我了！哎呦，它跳下去之后，估计小花啥的叫声比较厉害啊，那猫害怕了，不知道身体有没有受伤啊？现在估计躲起来了啊！我现在找不到它了，我估计应该还在这个下面啊，就是这样。哎呦，真的是，哎呦，真的第一次遇到这个情况啊，跳下去了。应该是跳到竹林里了啊，应该是从这里，应该是从这边的位置跳下去的，然后直接跳到那个竹林那里去了。我的天呐，真的是，哎呦，愁死我了！我昨天只是说啊，他憋闷的慌啊，对吧？是不是要把他给放生了或者怎么样啊？但是说句真心话，这么多年5、6年，对不对？我收养的这些毛孩子，我没有一个放生的，虽然我嘴上那么说，对不对？但是我没想到今天那个猫自己往下跳啊，它自己想把自己给放生了，我真的是醉了。哎呦，第一次遇到这个情况啊，我就在那儿晒太阳啊，在楼上这边，在这边晒太阳，听到狗叫，我谁知道一看猫在下面了，已经在竹林那边了。哎呦我天，这弄的算是咋回事？大家说，它还好跳的是我家竹林。他要跳的是那个前面外面，我都不知道啥情况啊，他自己就跑丢了啊，就是这样。然后的话就是那个猫啊，天哪，吓死我了！你没事吧，咪咪？我现在不敢过去啊，过去怕它又跑掉，让它自己缓缓吧。哎呦天，吓死个人啊！这个猫真的是，哎呦。完犊子了，它钻到这里面了，这不是开玩笑的啊！那个直通那个厨房那里的啊，要不想办法把它给引出来啊！这不是开玩笑的啊！这真的不是开玩笑的，这要把它给怼出来啊！咪咪咪！哎呦，这不是开玩笑的！来，咪咪咪，来出来，咪咪咪，啊，来出来嘛！那里可不能开玩笑啊！你钻进去掉进去就很麻烦了。就是这样，哎呦天哪，你，我还没有找你的事儿嘞，你现在给我找事儿的，是不是？收养你已经很难了啊，你也不上班，是不是？我说啥了没啊？对不对？最多我说点啥，抱怨了一会儿，我也没说不要你啊，是不是？这家伙自己对开了啊！来，出来吧，咪咪咪！哎呦我天哪，这猫，哎呦我天哪，真的是。把这个拿掉吧，一步一步啊，给它弄出来，这绝对不是开玩笑的啊，这不是开玩笑。哎，咪咪，我操，不敢！
不干不干。然后我又找了一个这个啊，把这个给堵起来了啊！我天哪，真的太吓人了。我现在还有点心有余悸啊！刚才是拽着那个猫的尾巴啊，把它给逮出来了啊！如果不逮出来，它钻进去麻烦就很大了啊，就很大了。这个猫真的是，这现在今天是咋回事啊？一而再再而三的给我找麻烦啊！就是这样。这是不是春天到了啊？万物复苏，动物们又到了什么什么的季节啊？不会是因为这个原因吧？我天，这个猫有点按耐不住寂寞了啊，在这上面。这不是开玩笑的啊！说句真心话，这咋整？哎呦，我还没有想别的啥呢，他自己就开始，哎呦，真的这咋整？大家说咋整？我现在站在这儿有点凌乱呢。我现在是担心他从这里啊，他从这里要是跳下去的话，到时候咋整？他跳下去我也不知道了，对不对？这咋整？哎呦，真的愁死我了！哎呦，这猫真的是太难了。